法则第三条，无条件支持彼此。发过的誓你忘了？为了朋友，上刀山下火海，在所不辞。你不思进取，不求上进，还拉着我作践，打着兄弟的旗号隐瞒欺骗，还有什么兄弟法则，简直荒谬至极。你误会我了。从现在开始绝交。别走啊你。对于你来说，你爸比赢比赛还重要。从小我妈跟我说，我爸是一个特别了不起的人。大家好，我是陈比达。我的爸爸不是他那样的黑心商人，更不是一个抛弃妻子只会躲在背后的胆小鬼。他不配做我爸，我就是你爸。你爸支持你，你有什么成绩他比你还开心。就算你以前学习不好，他还是觉得你是最好的儿子。可钱呢？钱能换来这些吗？只要你安分守己，健康快乐，平平淡淡就是真。我不在乎我爸是否成功，是否做了多么大的贡献，是否有钱，我只让他陪着我，接受我，在我身边。